来，我们接下来欢迎一下我们的高普的机械双榜，以及国营机械类还有铁路机械类4榜的考取的学员柯月丽先生。许博士还有鼎文的工作人员各位上榜的学员，大家好。很荣幸能在这里跟大家一起分享这份喜悦。其实要考上没有什么诀窍、什么捷径，就是认真的读就对了。对，就我大概是3月多从我家住彰化，他原本是在中部工作，对，就3月多毅然决然的就辞职，然后自己上来北部，因为中部没有面授的课程，所以我上来北部有去问几家补习班。最主要报名鼎文是因为他补习费用我可以接受，然后在这边上课之后，我发现师资真的是教的蛮好的，对，我特别感谢姜伟老师，对，他在授课那个材料力学的部分，就是他会着重观念式的教导，对，不是像我们说就是这些公式把它背起来，或许背起来时间比较短，可是我觉得你真的下功夫是去了解它的公式的内涵之后，我觉得这方面的收益会比只是单纯背公式来的好。对，所以我这次能这样子金榜题名，特别感谢姜伟老师，还有鼎文的其他授课老师，谢谢。4榜真的是还蛮厉害的。是，那当初别人叫你4榜有没有都为你拍手一下这样？有啊，就是前阵子回家就爸妈都还蛮高兴的，对，还有同学就是去买那个鞭炮放庆祝。其实柯月丽先生每次我们在考试的时候，因为他都有去考一下，然后我们都麻烦他帮忙那个拿一下那个考卷，然后给我们，然后他人都超好的，然后都跟我们说好，没有问题，然后都害你麻烦了一下这样子。谢谢你。